你要唱什么应景的歌吗？没有没有，就是感觉就在这个条件下，在这个环境下，总是想把琴拿出来写点东西，然后唱一点东西。唱的话是不是你不太舒服？我试过唱一点那种慵懒的音，我们就不唱很高。那我们就不要唱很高嘛，就随对对对就感觉随意一点，好不好？对对对，那行，那就 C 吧，因为 D 我还得。对 D 你很难很难跳的。对，来。还记得昨天那个夏天，微风吹过的一瞬间，似乎吹翻一切。只剩寂寞更沉淀，如今风依旧在吹，秋天的雨跟随，心中的热却不退，仿佛继续闭着双眼，熟悉的脸又会浮现在眼前。蓝色的思念突然演变成了阳光的夏天，空气中的温暖不会很遥远。今天也算是我第一次特别正经的一个人跟他一起，我们两个人完成几乎所有的事情吧。我感觉他其实还挺开心的，就乐在其中嘛，他开心我就开心啊。能很有心的在做这个事情啊，也会实现我的心愿，也觉得他特别好。用心这件事特别重要。对。好嘞。好嘞，还是在互相了解，觉得他很好，是个很好的男孩。我就是被感动，但又不是对爱情的感动。我其实很希望爱情能够，慢慢的诞生，能够萌芽，这是我想要的，但目前还没开始。